建华是我真的是三顾茅庐。哦，我前两天因为在台湾，他最近我们在台湾有碰面嘛，我还跟他讲说，我那时候要找你拍戏的时候，我只差没给你跪下来。他就不演，因为他有别的，他有一些他自己的坚持。他说他因为他只有这一个月的时间，他下个月要接一部戏，然后他觉得非常重要，所以他觉得这个月他就必须要好好来准备这个东西。我说我求你了，你给我一个月，我一个月一定帮你拍完。然后他就说不。此前许久未露面的霍建华夫妇在社交平台上公开秀恩爱，原来是林心如的生日，夫妇二人罕见同框，两人幸福相拥简直不要太甜蜜。林心如透露自己体重长了不少，不过看得出来两人的状态非常好，依旧非常恩爱。霍建华和林心如在婚后屡次传出婚变，即使外界谣言满天飞，但是两人用行动力破婚变传闻。众所周知，霍建华和林心如是十年好友变夫妻，林心如如今的地位在圈中也是不可撼动，霍建华更是男神一般的存在。两人结婚后，婚姻模式变成了女主外男主内。林心如除了是演员的身份之外，还有一层身份，就是制片人。她制作的《倾世皇妃》《华灯初上》等都深受大众的好评，《华灯初上》第二部中也有霍建华的加盟，很期待能够看到夫妻二人能够同框飙戏了。霍建华在结婚后几乎很少出现在公开场合中，曾经林志颖在节目中与他通电话，问他为什么不参加节目，他给出的原因是自己现在太胖了。果然即使是男神也难以逃脱婚后的幸福肥。哪一天记忆最深刻？都很深刻。没有一个剧组就是对我那么好。你下次在我们剧组我会继续煲汤给你的。要不要多留十天？啊，你总会想我们吗？会的，反正有很多客串，要不然再回来客串一把。连城已经演到极致了，真的、哦、剧本翻到这样再拍一下，对不对、哦、翻到烂了，你看是的啊、哦、那不要看金庸写什么东西，写什么太后啊什么的，然后还要自己一直写台词啊之类的。好吧，这个还要注意的，好吧？有没有有没有不要拍太近好不好？众所周知，林心如喜欢与帅哥合作，当初倾世皇妃热映的时候可以看到剧中都是帅哥，他的想法是想邀请天涯四美中的演员来出演，毕竟天涯四美的颜值无可挑剔。他第一个邀请的是严屹宽，严屹宽随即便答应了。要说最难邀请的还是霍建华，就连林心如在之后的采访中也忍不住吐槽霍建华，当时霍建华刚刚拍摄结束一部戏，随后的时间想要用来休息，林心如拿着剧本找到他。第一次邀请的时候霍建华是敷衍的态度，第二次林心如找上门的时候，他的态度依旧很敷衍。终于在林心如第三次邀请的时候，霍建华松了口。林心如坦言找他拍戏太难了，就差跪下来求他。第一次担任制片人的林心如在演员阵容上至今无可超越，虽然剧情是经典的玛丽苏，但是演员都非常养眼。霍建华对事业一直都是非常随性的态度，婚前如此，婚后亦是如此。他为什么说他很忙？他是真的很忙吗？他有戏，就是接下来有戏，然后他可能也不想要，他是说他想要休息什么之类的一大堆理由，我也没有记住。然后我就拜托他，拜托了一次，他说他敷衍，他说我再看看，然后就说不行嘛。然后第二次又是一样请他吃饭，然后也是说不行，敷衍，就很。实在很难搞就对了。想必林心如也没有想到最终情定霍建华吧。随着两人的频繁接触，霍建华逐渐对林心如动心，但是因为害怕自己表白会失去这段友谊，所以霍建华迟迟没有对林心如表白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林心如对他也非常有感觉，两人官宣婚讯的时候让不少网友表示青春结束了。霍建华也表示因为结婚失去了一大波的粉丝。两人婚后有了一个女儿，夫妇二人对女儿疼爱有加，毕竟林心如怀孕的时候已经属于高龄，曾经的男神也变成了女儿奴。如今霍建华最怕谈及的话题就是女儿结婚的问题。林心如透露，她接送女儿上下学的时候经常会路过一家婚纱店，女儿看到婚纱表示自己想穿，霍建华随即黑脸表示不可以穿，想必他很难接受唯一的女儿嫁人吧。曾经在采访中他坦言，本来觉得世界上没有什么东西属于自己，但是女儿的出生让自己改变了想法，女儿是唯一属于他的。祝福霍建华和林心如一直幸福下去吧。